将一些麦粒撒在口才边，这姑不知是，即钻进了口袋。猫立刻跳过去，封住了口袋。穿靴子的猫背着三只鹧鸪去求见国王，说：“这是我的主人卡拉马伯爵专门奉献给皇上的。”国王见穿靴子的猫谈吐不凡，就决定去见见他所说的卡拉马伯爵。国王的仪仗队浩浩荡荡地出发了，浩浩荡荡。浩浩荡荡地出发了。不久，国王的车队就靠近了草好。地。国王问那些割草的人：“这地是谁的？”谁的？他们说是卡拉马伯爵的。前面是一大片麦田，国王想知道这么多麦子是属于谁的，就问了一个农夫。农夫也照样回答：“是卡拉马伯爵的。”猫一直在前面跑。国王每到一处，人们都说这里的财富是卡拉马伯爵的。其实这里的一切都属于一个凶凶恶的妖魔，妖魔就住在前面。